带领学生走出向上大道，进入考场前，我们誓师祈福，立定志向。考场时安更是用心，日常重视学生体适能，推动各项体育教学活动，让孩子拥有健康的身体，营造书香环境，设定百月目标。每个孩子都是说书人，深耕科学教育，举办科学园游会，透过游戏操作，体会科学乐趣，建立科学知识，举办音乐季，感受舞台魅力。管乐队与直笛队的成立，让孩子在舞台上发光发热。向上艺廊提供学生多元美彩的展出，文化中心及国美馆给孩子更深的涵养。线上教学是当下不可逆的趋势，善用数位传播，自制节目，建立媒体素养，体现营养要均衡，学习更要均衡。毕业的孩子都是向上之光，学习未了，还有毕业光碟。七班在一起三年了，我们也到达了人生的分歧点。俗话说，独角难行，孤掌难鸣。我们说，七班一起，所向披靡。我们担扛着多少疯狂，那青春的荒唐，向左边的涂鸦很亮光。下课时，有人被罚跑步，有人狂笑追逐，还有人拿功课到处补。什么事让你难忘，在脑海里回荡？什么人真是狂妄？